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要推荐给大家的这首超级好听的歌，这是朱海军小姐演唱的《梦见苏西》，梦见苏西啊，咱来看这首歌啊。这首歌呢，那是好听，佮配合上这个 MV 内底唯美的画面啊，实在有够赞。来，咱来看一个作曲啊，是八部啊，作词是萧曼轩。哇，这三个人这铁三角的作品一定是赞的啦吼！来唱完这首歌来去买一个 DVD 啊，转来欣赏一下。来，咱看一下哈，这首歌呢是 G 大调啊，伊的速度是60。来，咱先来看听一下啊，60是速度什么款？2、3、4、1、2、3、4。好，第一个音呢是咪，来这个职业歌手的歌，这个歌，这个歌呢唱的比较高一点点，然后来，我们的歌没办法唱那么高，我们来给它降一下下哈，降一下下来，我们今天看这个，第一个音是咪了哈，咪咪咪咪咪咪咪，来，我们听1、2、3、4。咪嗦拉嗦拉哆拉咪嗦拉哆瑞咪瑞哆拉嗦哆拉咪嗦拉嗦拉哆拉咪嗦拉哆瑞咪瑞哆拉嗦哆拉。月色灰暗夜雾台，灯火渐更加色彩。月色灰暗夜雾台，灯火渐更加色彩。嗦啦嗦啦哆啦嗦哆啦嗦咪嗦啦，对不起来，嗦啦嗦啦哆啦嗦哆啦嗦咪，青伫苏西的世界，青伫苏西的世界，哆咪嗦啦嗦咪瑞哆瑞2。瑞咪嗦啦嗦咪瑞哆瑞2，黑白画面画起来2，黑白画面画起来2，咪嗦咪嗦拉哆拉咪嗦拉哆瑞咪瑞哆拉嗦拉。这两句这个节奏呢跟这两句完全一样哈，咪嗦拉嗦拉哆拉咪嗦拉哆瑞咪瑞哆拉嗦拉。来，月色沉海照稀白，石梯暗巷游远在，石梯暗巷暗跟这个暗一样，空起来是闭口音请要注意暗巷月色沉海照稀白，石梯暗巷游远在。嗦啦嗦啦哆瑞咪嗦咪瑞哆啦嗦啦瑞瑞哆哆。嗦啦嗦啦哆瑞咪嗦咪瑞哆，嗦啦嗦啦哆瑞咪嗦咪瑞哆，嗦啦嗦啦哆瑞咪嗦咪瑞哆。行过冷暖的门牌，行过冷暖的门牌。好，这个地方呢本来是4拍子一个小节有4拍，这一个小节呢我们改成2拍只有2拍，拉嗦拉瑞瑞哆哆，这个又4拍拉嗦拉瑞瑞哆哆，拉嗦拉瑞瑞哆哆，拉嗦拉瑞瑞哆哆。梦袂清醒收是海，梦袂清醒收是海。好，来继续副歌，来继续，没有再继续这里苏西你梦中来了，咪咪咪嗦啦瑞咪咪咪嗦啦哆2，瑞瑞瑞哆啦瑞2，瑞瑞瑞哆啦瑞2。来讲苏西你梦中来，
苏西，你笑颜开，苏西，你梦中来，苏西，你笑颜开。哦，过来这句呢就挑战了，你看字足多了哈。咪嗦咪嗦啦哆瑞咪嗦咪瑞哆，咪嗦咪嗦啦哆瑞咪嗦咪瑞哆。红色黄色白色霓虹光起来，光起来，来啊！这里有装饰音呢。红色黄色白色霓虹光起来，红色黄色白色霓虹光起来。好，这里呢，瑞哆啦嗦啦哆瑞二，瑞哆啦嗦啦哆瑞二。同学听到我为什么一下？因为前半拍休息嘛，休息我们不唱，所以我们用麦当劳的那个 M 来发音，一下啊。瑞哆啦嗦啦嗦瑞二，瑞哆啦嗦啦哆瑞。笑颜开，笑颜开。哎，我们从这里哈，月色沉海来，月色沉海，照稀白，照体暗巷游远在，啊，行过冷暖的门牌，望袂清凄愁是海。苏西，你梦中来，苏西，你笑颜开，红色黄色白色霓虹光起来，笑颜开。好，来，我们接下去，苏西，哎，你梦中来，跟这个一样，苏西，你笑颜开，又一样，红酒黄酒白酒为你醉了，哎，这里就不一样了哈。咪嗦咪嗦啦哆瑞咪嗦咪瑞哆瑞哆啦瑞咪瑞嗦瑞咪瑞哆啦哆。哎，唱到这里呢，主歌就几乎就唱完了，后面就是反复了哈。来，我们唱这里来。咪嗦咪嗦啦哆瑞咪嗦咪瑞哆瑞哆啦瑞咪瑞。好，再来一次来。咪嗦咪嗦啦哆瑞咪嗦咪瑞哆瑞哆啦瑞咪瑞。哎，这边呢，这边是红色黄色红色黄色白色霓虹光起来，这个前面半拍，后面两个呢半拍。好，来，我们从这里唱。红色黄色白色霓虹光起来，笑颜开，苏西，你梦中来，苏西，你笑颜开，红酒黄酒白酒为你嗦咪瑞哆瑞哆啦瑞咪瑞。哎，这里吼。红酒黄酒白酒为你醉了，一摆搁一摆，搁一摆来。红酒黄酒白酒为你醉了，一摆搁一摆。好，来暂停一下，同学，老师，那这个字这么多怎么办呢？哈。同学，我跟你报告一下，这里红酒黄酒，这里是这一拍呢，第一个音我们用力一点点，红酒黄酒啊，这里呢白酒为你啊，白用力一点点，这个酒为你拢爱轻，啊无遮侪字咱哪读会完啊？这边嘛是同款，红色黄色白色霓虹光起来，笑颜开，苏西。你梦中来，苏西，你笑颜开，红色红酒黄酒白酒为你醉了，一摆搁一摆。哎，这个第一个字用力，白色的白又用一点点力，其他都轻轻的唱，啊无法度唱了哈。啊这里呢，so re mi do la do， 哎。So re mi do la do re mi re 半拍哆啦半拍啊，我们唱谱辛苦一点点，但是小等唱离的不会啦哈。这个是闭口音，请要注意。愿起来，愿起来啊，
不愿醒来，不愿醒来，轻轻啊，好过就好啊哈，轻轻的转过去，你太用力，那这么多音哪转得完，对不对哈？来，我们从这里。思思你梦中来，来，我打开节奏器。思思你梦中来，思思你笑颜开，红酒黄酒白酒为你醉了一摆又一摆，不愿醒来。好，唱到这里呢，我们这里写的间奏五小节接第二段，第二段是哪里？来，从这里，第二段这里啊，从这里，然后呢，第二段之后呢，我们因为这个是第一次是唱到这，晚期来就接间奏，然后再来就反复，对不对？看到这个反复记号的终点，我们要反复呢，从这里唱，等等等等呢，唱到这个高帽子1就不要唱哦，要唱高帽子2。来，然后继续往后面唱，后面有不一样的地方，等一下我们在中段跟大家介绍哈。我们从反复的地方来，月色沉海来，我把节奏器打开，月色沉海照稀白，照体暗巷有缘在，行过凌乱的门牌，放袂清气收是海。思思你梦中来，思思你笑颜开，红色黄色白色霓虹光起来，笑颜开。思思你梦中来，思思你笑颜开，红酒黄酒白酒为你醉了一摆又一摆，不愿醒来。3、4，停停停停，过来，思思你梦中来，思思你笑颜开，红色黄色白色霓虹光起来，笑颜开。头前讲呢，一句、2句、3句拢同款，只有这里刚刚前面这个笑颜开是 re， 这个地方呢变成 so。好，我们从这里来，思思你梦中来，思思你笑颜开，红色黄色白色霓虹光起来，笑颜开。思思你梦中来，思思你笑颜开，红色黄色只有这个地方呢，思思思思你笑颜 re mi re， 来节奏器等一下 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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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o la re mi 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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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o la re mi re， 思思你笑颜开啊，刚刚那个笑颜开啊，两个都是短，都是这样长音。那这里呢，这里变成 so， 刚刚是 re 啊，现在变成 so 啊，这里呢，思思你笑颜开，本来是开一个短音而已啊，一个短音的 re， 对不对？那我们这里就要变成长的变成 re mi re 啊，然后后面呢，红酒黄酒白酒为你醉了一摆又一摆，不愿醒来，就结束了就没有不一样。所以呢，我们从第一次唱到这里，间奏5小节，跌第二次，在月色沉海一直唱唱到这里呢16接第2，不愿醒来。好，那唱，然后呢继续接第2遍这里只有间奏4个小节，然后接第2遍，唱到这里就结束了。这首歌真的超级好听岳云老师唱的给大家介绍当然没有朱海军那么好听了建议大家赶快去买一片他的 DVD 来听，真的超级好听。你如果喜欢岳云的爱唱歌呢，介绍给你好听的这些歌呢，欢迎到 YouTube 来订阅、按赞、加分享。好，梦见苏西。
就给大家介绍到这，多谢大家，再见，会记得订阅哦，拜拜。